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首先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碳博品牌暨新品线上发布会。我是碳博创始人申晓辉。今天我想借着这次发布会的机会，和大家来分享一下我的第二次创业关于碳博品牌的一些思考和想法。更重要的是，今天会有一款全球革命性的扫拖机器人会在这里亮相，值得大家期待。由于疫情的原因，大家无法来到直播间现场，在此非常感谢在线收看直播的朋友们，谢谢大家。在我们今天新品亮相之前，我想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品牌 Techboat 碳博。为什么起这个名字呢？ Techboat 是 technology 的缩写，技术的意思。 boat robot 的缩写，机器人的意思。这两个词的组合会给人带来强烈的科技感，所以从一开始我们就明确，我们一定要做有技术含量的产品，要成为一家高科技的清洁机器人公司。我们的品牌中文名叫碳博，既是 Techboat 的谐音，更表明了我们以技术为根本，通过不断探索，努力成为这个领域里博学多才的专家，并希望能对整个行业发展做出一点自己的贡献，推动清洁机器人产品的创新与发展。我本人是学理工科出身的，从事模具及汽车零部件行业近20年。大家都知道，模具是工业之母。过往的工作经历让我有机会接触到来自全球的各类创新技术和产品。一直以来，我都很喜欢琢磨各种新技术、新产品，脑海中经常会蹦出很多奇思妙想，一直希望有机会把它变为现实中的产品，来解决消费者的痛点，为他人带来更多的便利。我认为这将是一件非常有意义、有价值的事情。大家可能会问，既然那么多产品跟模具相关，为什么偏偏选择做清洁机器人呢？关于这个一条有一定难度和门槛的赛道，而清洁机器人产品并不是一个容易的产品，要真正做好它，还是很具有挑战性的。同时，我观察到现有的清洁机器人还有很多的消费者痛点没有被解决。随着科技的发展，我认为未来繁重复杂的清洁工作必然会被机器人所代替。当然，只有带着强烈的兴趣，才能做出打动人心的产品。机器人行业让我充满激情。现在，让我们先了解一下清洁机器人是如何一步一步发展到今天的。1985年，日立公司在国际家用电器展上展出了 HCR00， 世界上第一台商用清洁机器人诞生。1996年，诞生了世界上第一台家用扫地机器人——伊莱克斯三叶虫机器人。但这台机器人造价太高，一般家庭根本负担不起。后来又陆续有几个品牌加入清洁机器人行业，但最终因为各种原因没有取得商业上的成功。虽然这些清洁机器人大多没有走进我们的视野，但他们作为这个行业的开辟者，率先为我们展开了关于清洁机器人的想象，值得我们每一位后入局者的尊敬和的学习。就在过去几年里，国内也出现了一些产品做得不错的品牌，他们做的清洁机器人产品为我们提供了一种全新的清洁方式。但是目前市场上的扫地机器人，它们大都存在着各种大大小小的痛点，
被消费者吐槽不够智能、不够聪明，甚至有时还要人为机器人服务。比如频繁的手动更换脏拖布，脏拖布造成二次污染，拖完地板后地板布满水渍。看到这些问题以后，我就开始琢磨，到底什么样的机器人才能让我们告别繁杂重复的清洁工作呢？在我构思产品设计方向的时候，我开始更加关注我家的清洁方式。我母亲和妻子都是特别爱干净的人，他们每天都会在家拖地，整个拖地过程确实很辛苦。家里仅有的一台扫地机器人也需要频繁的更换拖布，没有真正的解放他们的双手。于是我意识到这是一个巨大的消费者痛点，没有被解决，同时它也意味着一个巨大的商机。我们能不能够解决这个痛点，抓住这个机会，做一款完全自动的扫拖机器人，彻底解放人们的双手？我希望这是一款能让家人真正放下扫拖家务的清洁机器人产品，真正做到不动手，让每一个人在家都能享受更多的闲暇时光和更多的陪伴。为了实现这一点，我决定做一款边扫边吸边拖自动洗拖布的扫拖机器人，实现扫、吸、拖、洗同步进行，完全解放用户的双手。毫无疑问，这个产品将会是一个充满挑战、令人兴奋的产品。要想成功研发出来，我们必将面对各种各样的挑战。带着这个想法，2018年我们开始了研发之路。我决定把初创研发团队设在世界智能硬件之都深圳，借着深圳的人才优势，很快在3个月之内，我们就组建了业内顶尖的研发团队。如何实现真正的深度清洁，在扫的基础上能拖，同时还能自动洗拖布，成为研发团队每一个人角力攻关的技术难题。由于没有相关的成功案例可以参考，在之后的2年多的研发之路中，我们发现并克服了数百个技术难点，同时联合扫地机行业内顶尖的零部件制造商，优化产品的每一处细节，使产品从想象到样机再到成品，一步一步得以实现。在经过无数次的调整测试之后，第一台碳博 M1 扫拖机器人诞生了，为用户提供了扫、吸、拖、洗一遍完成的地面清洁方案。而且为了更好地保证产品的高品质，碳博的全部产品由碳博自有智能工厂制造。和其他创业公司不一样，碳博一开始就集研发、生产、销售于一体。我们从源头抓起，严格把控产品的每一个零件、每一处细节，坚持碳博设计、碳博制造。创新是我们的文化基因，也是碳博未来发展的根本。我们希望通过不断的创新来解决用户的痛点，不断地给用户带来惊喜，同时也为这个行业贡献一点自己的力量，做一家值得被行业和消费者尊重的公司。凭借这个信念，碳博很快找到了自己的定位：高端深度清洁机器人专家。高端是指我们碳博的产品都是技术领先、质量上乘的产品。深度清洁是指我们将做彻底有效的清洁产品，做真正实现解放双手的产品。机器人专家表明我们不仅要深耕这个行业，而且还要在这个行业做到最好。以上就是我们碳博品牌创立的
初心和故事。未来，碳博将坚守高端深度清洁机器人专家这一品牌定位，不断创新，挑战自我，通过创造更为智能的清洁机器人，为大家打造清洁可以更轻松的美好生活。说了那么多，我们这款产品到底长什么样呢？下面发布会将进入下半场，碳博 M1 扫拖机器人来了。碳博 M1 会边扫边吸边拖，自动洗拖布的扫拖机器人，3箱一体结构，不占空间，双边刷加滚刷强力拔除缝隙积尘，底部滚刷卷起，飓风吸力，各类垃圾一台搞定，拖布始终保持干净，控制拖布干湿程度，不伤地板，不留水渍，自动清洗脏拖布，全程无需动手。新一代 LDS 激光导航 ，SLAM 色法精准见图，根据家居环境分区域清洁，洁净更随心。边扫边吸边拖，自动洗拖布，高端深度清洁机器人专家碳博。碳博 M1 产品外观设计极具未来感，具有很高的辨识度。本次发布的产品有2个颜色，银母白、曜石黑。银母白彰显产品时尚清新，曜石黑显得高端尊贵。碳博 M1 实现了滚筒式自动洗拖布、拖布升降系统、模块化设计等重大结构创新，同时优化了液障、防撞、边刷防缠绕等结构。滚筒式自动洗拖布结构和滚筒升降系统，对比普通扫地机器人贴拖布的拖地方式，碳博 M1 有着无法比拟的优势。碳博 M1 既有独特的滚筒升降系统，当它移到地毯时，机器将自动识别地毯，滚筒拖布会自动抬起。当机器从地毯上下来的时候，滚筒将自动降下，恢复到拖地状态。碳博 M1 机器人具有超强的液障能力，配备耐磨越野轮胎，轻松跨过20毫米以下的各种障碍物，液障坡度达20度。相比友商分体式结构的拖地机，由于它们拖布的结构设计限制，它们大都不具备液障能力，因此很容易在清洁过程中被各种障碍物所困住。碳博 M1 整机采用模块化设计，拥有自主原创结构布局著作权专利，高效地利用了产品的内部空间，有利于保证机器人的产品质量，同时以后维修也更加方便。碳博 M1 扫拖机器人前撞采用双重保护，第一层有防撞软胶条保护，同时前撞壳采用 PC 防弹胶材质，有效防止产品在用户使用过程中的碰撞与刮花。碳博 M1 采用更为柔软的边刷，有效地减少了头发缠绕。由于碳博 M1 扫拖机器人拥有全球独创的滚筒式拖布结构，这为我们带来了6大核心优势：自动洗拖布，扫吸拖洗一遍完成，各种不同的清洁模式，不占家居空间，洗拖布不用回机站，多种清洁场景。首先，自动洗拖布，它本身带有污水箱、清水箱和自清洁系统，可以有效地把拖布清洗干净，一直保持拖布处于干净状态，可以实现自动清洗拖布。对比第一代传统扫地机器人贴拖布的拖地模式，
用户需要频繁的更换拖布，弄脏伤手，而碳箔 M1可以真正做到不用换拖布，不用动手，不会脏手。其次，扫吸拖洗一遍完成。如果家里地面有大小颗粒垃圾及粉尘，根据碳箔 M1独特的结构布置，前扫、中吸、后拖、再洗，一次性完成所有的清洁动作，完美达到你的清洁要求。第三，多种清洁模式。碳箔 M1提供自动、干扫、拖地、强力拖地4种模式，可以根据你的实际需求选择不同的吸力。每一种拖地模式采用不同的参数。第四，不占家居空间。碳箔 M1采用3箱一体结构，相比其他分体结构，实现同样的功能，我们整机的体积只有竞品的1/5，为您节省大量宝贵的家庭空间。第五，洗拖布不用灰机站。同样，碳箔 M1采用3箱一体结构，可以实时洗拖布，不用来回去基站，以达到更高的清洁效果。最后，碳箔 M1扫拖机器人可以根据你家庭不同环境和需要，为你提供不同的清洁场景模式。比如，你的家里如果用的是木地板，你可能需要更强的吸力才能吸出地板缝隙中的颗粒物，同时拖布不能太湿，否则会影响木地板的寿命。这时你可以选择木地板模式。当你的家里地板砖是大理石，碳箔 M1会把拖布调节到最干的状态，否则留在大理石上的水渍会非常明显。这个时候你可以选择大理石模式。有时候如果你出差几天后回家，家里的阳台灰尘较多， M1会把拖布湿度调整到最高，并配置最大的吸力，这个时候阳台模式是最适合你的。当然，如果你家里用的是普通的地板砖，你可以选择碳箔 M1的标准场景模式。碳箔 M1深度清洁专家由拖布始终干净、飓风吸力4000帕、双边刷加强力滚刷3方面构成。由于碳箔 M1采用创新滚筒式旋转拖布，所以可以实现分段式清洗，保持拖布始终干净。碳箔 M1吸力达到4000帕，比市场上普通产品平均吸力高1倍多，可以轻松吸走地板缝隙中的颗粒物。碳箔 M1配有双边刷，可以有效聚拢地面上的颗粒垃圾，更高效地完成清扫工作。同时，碳箔 M1配备有行业内最新的微型强力滚刷，清洁效果更佳。碳箔 M1不光具有优秀的结构设计，而且碳箔 M1扫拖机器人具有更聪明的头脑。它具有激光导航、语音控制、动态分区、智能防跌落、自动回冲等智能功能。碳箔 M1导航采用业内先进的 LDS 激光导航技术，定位和路径规划更加高效。激光传感器构件前无轮廓，建图一遍完成，可以进行动态分区，房间布局更加清晰。我们可以在不同的区域设置不同的清扫模式，清洁自定义更加高效有序。碳箔 M1采用3颗 VR6180X 高端地碱芯片，可以有效地防止机器人从楼梯高处跌落，极大地提高了机器智能防跌落的可靠性。当电池电量低于 20% 时，碳箔 M1将启动自动回冲功能。碳箔 M1的回冲座具有9个不同的传感器，能够快速准确引导机器找到对的位置，实现自动回冲，能够有效避免机器冲撞回冲座。碳箔 M1拥有更高的配置，主要体现在续航更持久、
和日本无刷电机方面，碳博 M1 扫拖机器人采用5200毫安高密度电池，续航时间更持久。标准模式下最长续航时间达180分钟。标准模式下平均清扫面积150平米，拖地模式下单次拖地面积250平米。碳博 M1 APP 控制可以让你轻松实现规划清扫、选区清扫、近期设置、定时清洁、断点续扫、地图编辑、指哪扫哪、远程控制、OTA 升级等主要功能。你可以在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很轻松地控制它，让你清洁更轻松。拥有一台集众多结构创新、智能模块、6大核心优势和更高配置的碳博 M1， 相信它一定能为你带来更轻松的清洁体验。那么，如此智能的一款扫拖机器人，感谢各位今天参加我们的发布会，希望在碳博未来成长的道路上能有您的一路陪伴。碳博将以高品质的产品、优质的服务来回报您对我们的大力支持。本次发布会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